他说设 a 大于零，且 a 的二分之一次方加上 a 的负二分之一次方等于三，求 a 加 a 的负一次方等于多少？然后再求 a 的二分之三次方加上 a 的负二分之三次方加二，除以 a 加上 a 的负一次方加三等于多少？然后我们可以知道这个东西的平方会等于九嘛？然后它展开就变成 a 加上二。加上 a 分之一，那这个东西就可以知道它等于七，然后它就会等于是 a 加上 a 的负一次方，所以第一个我们就知道它是等于七，然后第二个它的三次方等于三的三次方，所以就等于二十七，然后它可以展开变成 a 的二分之三次方加上 a 的负二分之三次方加上三，把它因为它把它提出来，就变成三的。三乘上 a 的二分之一乘上 a 的负二分之一次方，然后刮胡乘上 a 的二分之一次方加上 a 的负二分之一次方，然后所以就会变成二十七等于 a 的二分之三次方加上 a 的负二分之三次方加九，然后所以 a 的二分之三次方加上 a 的负二分之三次方等于十八，然后把它带进去等于十八加二，然后除以七加三，答案等于二。请问一下，这个九是怎么算的？稍微讲一下。这个，因为这个，相乘。这个相乘等于一。是数相加是零次。对，所以是一。一，然后这个是题目给它等于三，所以三乘三等于九。好，有没有问题？好，来掌声鼓励，非常好。